好久没有做暖心春雨妆了，这次来个花小楼造型的，拿出我的脸谱，开整。大致的造型已经完成了，接下来给它淋上石膏粉。石膏已经上好了。Later。石膏已经干了，现在开始上色。好像有点粗糙，来听一听它的声音吧。